我已经在网上预订了房间。我已经在网上预订了房间。我已经在网上预订了房间。请帮我办理入住手续。请帮我办理入住手续。请帮我办理入住手续。这是预订号码。这是预订号码。这是预订号码。请给我看下你的护照。请给我看下你的护照。请给我看下你的护照。请填下入住者卡片。请填下入住者卡片。请填下入住者卡片。这是您的房间号码。这是您的房间号码。这是您的房间号码。请告诉我下早餐的时间和地点。请告诉我下早餐的时间和地点。请告诉我下早餐的时间和地点。有 WiFi 吗？有 WiFi 吗？有 WiFi 吗？几点办理退房手续？几点办理退房手续？几点办理退房手续？我要办理退房手续。我要办理退房手续。我要办理退房手续。可以寄存行李吗？可以寄存行李吗？可以寄存行李吗？单词 vocabulary 预订预订预订 reservation 入住手续入住手续入住手续 check-in 预订号码预订号码预订号码 reservation number 房间号码房间号码
房间号码 room number。护照，护照，护照 passport。入住者，入住者，入住者 lodger。卡片，卡片，卡片 card。早餐，早餐，早餐 breakfast。时间，时间，时间 time。地点，地点，地点 place。退房，退房，退房 check out。几点，几点，几点 what time。行李，行李，行李 luggage。寄存，寄存，寄存 live with。谢谢观赏 ，Thanks for watching。